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健康1+1和啾啾健康咖双频道直播，我是啾啾。那最近呢，台湾还有全球各地豪雨不断，淹水的灾情频传。那大家是不是以为说水退了就没事了呢？其实啊，像一些破伤风啊、微菌啊，都可能会藏在泥水跟这个环境里面，或者是我们的脚泡在水里，可能出现一些小伤口。如果不注意清洁，都有可能感染一些细菌或者是一些病菌。还有，我们一般会用漂白水来清洁我们的环境，对不对？但是呢，万一你漂白水少了一个步骤，其实它的清洁效果就会大打折扣。还有呢，淹水的时候就会泥水里面会藏着一些肉眼看不见的致病菌，到底有哪一些呢？如果您对这些话题感兴趣的话，请趁这个机会帮啾啾健康咖订阅这个频道，让我们可以把真实有用的健康知识传播给更多的人受益。那我们今天呢，特别邀请到微生物学专家王少宏教授，他要从生物学跟公共卫生的角度，一起来帮助大家在家里怎么清洁才不会越弄越危险。好，我们接下来欢迎王少宏教授。王教授你好。舅舅好，大家好。欢迎王教授。今天啊，我们刚才其实，在直播前也跟王教授讨论了一下，因为王教授所在的位置是嘉义嘛，其实那边就是豪雨区哦，就是前阵子也是很多大树啊都倒了。那这个豪雨灾情最近真的还蛮多，不只是在台湾，在全世界各地，包括美国，在中国大陆都出现了像各地的淹水。那淹水之后，可能在水退了之后，会有带来一些传染病，还有皮肤病等等的问题。王教授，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会有哪些疾病出现呢？好的，那其实，在淹水过后，最嗯，担心的大概分成两大类啦，那这两大类呢，就是原来就存在的一些土壤里面的一些病原菌。那另外一大类呢，就是灾后这个清理过程之后，然后再衍生出来的一些疾病那比如说，我们可以看一下那个我们的第一张的那个图卡在图卡里面呢，可以看到说，我们利用这一个频率来分成比较容易出现的然后比较零星出现的，那以及可能就是它还是有机会出现的这三大类。那在第一类容易出现这个等级来看呢，有第一个就列出了钩端螺旋体病。那这个东西大家听了有点觉得莫名其妙，好像不太听说。那原来是因为钩端螺旋体呢，它通常是一个人畜或者人畜的一个共通的疾病所以呢，有可能呢，在这些家畜啦或者野生的动物里面呢，它可能感染，但是呢，你没有接触到它，但是一旦污水来了，那这一些大便里面的或者是它的排污里面呢，又从这个污水里面泛滥出来的，密布到我们的这一个接触到的这个污水里面，就有可能会遇到。那像登革热啦，或者最近最热门的这个屈公病啦，或者呢以前有一段时间让大家很担心的兹卡病毒啦，那这些就说比较属于后面因为蚊虫这个积水不退这样的一个因为蚊虫呢大量的繁殖所导致的传染性的疾病那所以呢比较容易的大家就以这两大类为主。那零星偶尔出现的呢，比如像第一个写的类鼻疽，大家也会觉得奇怪，类鼻疽是啥东西这个东西是存在于我们土壤里面的一种细菌。那这种细菌呢叫 Bacteria。那这一类的细菌呢，它会导致这个叫鼻疽病。那在马里面呢，主要是鼻疽病。那在人类里面呢，有另外一个跟它姐妹的这个细菌呢，它所造成的疾病呢，很像在马的鼻子产生的这样一个伤口，这样的一个疾病我们把它称为叫人类的这个类鼻疽所以这个人类这个类鼻疽的这个疾病呢，主要就是细菌所造成。那还有就是在土壤里面像刚刚舅舅有提到破伤风菌。但是破伤风菌它本来就是一种厌氧菌，所以在土壤里面会存在。那一旦呢洪水来或污水来，再把在土壤里面翻搅让它跑出来了，就有可能呢像这个类鼻疽这个细菌或者是这个刚刚讲的这破伤风菌又跑出来了所以这一类就是土壤里面跑出来的。那或者是说因为呢有病人或者有这些人畜共通的这些这个动物呢因为呢那个排污说跑出来像沙门氏菌
或者 A 型肝炎所以这一类呢又是因为有病人所以有一些生病的这些这个家畜他们的排污所污染所以这也是零星出现的。而偶尔会出现的比如包括我们知道2005年这时候在那个美国这个 New Orleans 那个 Katrina 之后呢，也短暂出现了霍乱。那包括这个亚洲或者是亚热带跟热带在洪水过后呢，也都常常又会出现霍乱。那霍乱呢，最常出现就是在这个咸水，就海水跟淡水交界处那容易出现的这样的一个疾病。那又或者是可能是因为人类那个有人感染，然后排污出来像痢疾或者像阿米巴这些原虫性的疾病所以有这么多的疾病呢，都可能来自于土壤里面原来存在，又或者是因为有病人他的污水所感染，所以大概可以分成这3种不同频率的疾病。是，刚才王教授您提到这么多不同，比如说比较容易出现，或一般有可能出现，或可能比较不常见，但是其实数量还蛮多的，就是多种类型。那这些类型、这些疾病都是因为肮脏的泥水，就是淹水之后造成的吗？像刚刚有特别提到说，像这个破伤风菌说类鼻疽菌我们可以看一下图卡，图卡里面呢可以把它分成这个在污水里面、泥水里面像这边可以看到，那个类鼻菌的伯克氏菌或者破伤风菌，它就本来就在土壤里面这个比较底层的土壤被翻搅起来的。那所以呢，污水过后呢，它们本来是被掩盖住的，后来就跑出来了。那另外一大类呢，就是因为我们下一张图卡可以看到说像这些是人或者是动物有感染跑出来的这些病菌比如说有可能是细菌，有可能是原虫，有可能是病毒原虫呢，就是我们以前小时候常常听到说，像有一些寄生虫这一类我们就称为叫原虫其中的一些部分那像这个细菌呢，钩端螺旋体刚才有特别提到，又或者是沙门氏菌霍乱或者杆菌性痢疾那这些都是因为有感染的人或动物排出来的。那原虫呢，大家可能看到第一个这是什么奇怪的东西？那个鞭毛虫大家可以看到左边那两颗好像长了眼睛这么可爱的这样的一个那个原虫它是一个单细胞。那很特别的事情是，这一类呢，因为它在形态上面有点像那个倒过来的这个 pear 这个梨子所以呢，大家又把它称为叫做那个梨形鞭毛虫所以这个甲地鞭毛虫是学名上面，因为它的发现人有2个人，其中一个人的名字叫 Gardia 所以我们就把中文的学名把它叫甲地鞭毛虫。那或者这个中间这个引孢子虫，那它也是就是这个会感染以后，动物或者是人类感染以后会排污，然后阿米巴痢疾也是这样，都是从这个污水里面才得到的。那这些呢，为什么在污水里面可以存在原虫是比较特别，是因为原虫它会产生有保护性的壳所以这个壳呢，让它们可以在存在这个淡水里面一段时间所以在污水里面呢在水退后，说不定3到5天甚至1个礼拜都还可以存在这个淡水里面。而最后在病毒里面呢就是包含了大家熟知的这些肝炎性的病毒比如 A 肝、E 肝那或者是那个右边看到有一点点像我们的这个 COVID-19 这样的一个很多的这个己突性的这个外膜膜外的这个蛋白质这个轮状病毒所以这一类的病毒呢，也是因为有动物或者有人尤其 A 肝、E 肝主要是人那这样子呢，在跑到了污水里面而传播出来的。是，所以您刚才提到像细菌还有包括这些原虫，然后包括这些病毒，都有可能因为就是淹水之后出现，然后经过经过这些泥土传染给人，或者各种不同的方式人畜传染，那这些都是可能对我们健康会带来影响的。那您刚才之前有提到了登革热，那登革热的部分，我觉得大家都很在意因为最近蚊虫的问题是确实蛮大的。登革热是不是淹水过后直接或间接产生的这种疾病呢？像登革热或者我们有听过的兹卡病毒，或者说最近的那个
曲弓病那这些都是病毒。那这些病毒呢，它本身是没有能力从人来传给人。对，就可以看到这个正在吸血的这一个蚊子那它有可能是喜欢在户外的这一个白线斑蚊，或喜欢在室内的这个埃及斑蚊，那它们都可以传播。所以它们的传播的方式就是因为有一个病人得到了曲弓病，或者得到了兹卡病或者得到了登革热，然后呢吸他的血，然后跑到了蚊子体内，那在吸下一次的那个健康人的时候呢，他就由唾液把这些病毒传播进去。那所以在大水之后，当我们的这一个有积水的地方，就很容易让，尤其现在又是夏天所以呢很容易让蚊虫它的孵卵所以一旦孵卵以后呢，它就有机会产生大量的蚊虫来传播。那我们会看到现在这个动画里面呢，出现的就是最近在高雄很热搜的这个图片就是在安全岛上面的这个绿蛰出现菇。香菇，还不是香对菇，它是有毒的吗？对，它是环境的一种菇那种菇呢，它是会产生会拉肚子有可能会有一点点神经症状的菇。那这种菇呢，这个我们叫绿蛰菇。那你就可以想象说，单纯的这大雨过后，然后太阳出来，竟然在安全岛上面就长了这些菇。那所以表示说，真菌在这一种又湿又热的环境里面特别容易生长。那包含了我们家里面的或者外面这个倒在路上的这一些倒木上面有很多的真菌包括我们熟知的这个青霉菌或者是曲菌所以它们就会大量的生长。那一旦一生长它们就会大量的传播它们的孢子，所以这些孢子呢就会大量漂浮在我们的空气中，所以可能比较敏感的族群，那可能吸到这么多孢子就诱发了过敏症状尤其不管是曲菌的孢子，那或者是这一个青霉菌的孢子都容易过敏。那再来我们知道说这些孢子呢分布，那可能找到地方假设有伤口，那或者呢这个人的免疫能力比较低一点，他呼吸进去了那个病毒呢跑到了我们肺部里面不是病毒抱歉，是那个真菌的孢子孢子跑到了我们的肺部里面无菌的区域里面，又有营养又湿，然后又有体温，所以它就开始萌发，所以就在我们的肺部里面呢大量的产生这感染性的菌丝，所以有可能因为这样就得到肺炎甚至于有可能败血病而死亡。是，其实刚才老师您提到就是这个有关于孢子跑到肺里面的这个新闻，我其实最近也有听说过，就是有这些霉菌孢子跑到肺里面，就会造成肺部的发炎，所以大水过后一定要小心这些霉菌。然后当然还有刚才您提到的，就是蚊虫的问题，尤其蚊子，这个一定要小心病媒蚊的问题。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在发现或者家里环境附近出现淹水的时候，有些民众就在水中苦中作乐甚至宠物也会在水里面就是稍微玩一下，因为其实太辛苦了。那接触这些水那脚就会泡在水里面，那是不是这样子的行为其实会造成健康的危险呢？是的，那最常见的状况我们不管说是人或者动物其实我们的皮肤上面多多少少都可能有一些小型的伤口。那动物呢，其实我们也帮动物，不管是有毛的无毛的这些动物呢，帮他们洗澡的时候呢，多多少少也都会发现有一些不怎么起眼不太容易注意到的一些小伤口。那这些伤口呢，对于这些那个污水里面的细菌或病毒而言，甚至于刚刚看到的那个原虫那像这一个鞭毛虫那或者是这一个钩端螺旋菌那它们很有涌动的能力，就会游泳而且呢会在这个比较有一点点黏黏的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呢钩端螺旋菌呢又特别会钻你会看到那个样子呢，就好像电线这样子可以缠绕这样弯曲，所以它非常会这个钻所以呢一旦有一点小伤口，它就有机会可以钻进去所以呢我们不要以为说看起来都很健康，但是呢只要有伤口都有机会不小心被感染。
是，我想这个大水的时候，当然就是因为淹水嘛，有可能也来不及，就家里的东西也可能没有办法及时的搬到一些高处，那可能很多人就泡在水里面。但是这样的行为确实会造成健康的问题。我想，如果大水来的时候，大家还是要注意，不要长时间，或者甚至不要让自己不要泡在水里面。那我们就必须要讲到这个问题，因为这个7月初丹纳斯这个台风来到了台湾嘛，那重创台湾的南部。那您所在的位置啊，刚才在直播前也跟您聊到了，校园也受灾严重。那有没有您到现在哦，就是包括受灾的那个画面啊，有一些味道啊，到您现在都忘不了的？那在这个过后，就在大水过后，您怎么处理？怎么预防刚才我们提到的这些风险呢？嗯，那其实因为在7月底以前是，因为还担任行政的职务，那所以嗯，呢，在当天就是从嘉义布袋的这一个台风登陆了以后，那一天晚上是真的是不太敢睡觉。那所以隔天呢一早刚开始放晴，还好我觉得这天佑台湾就是嗯，在当时这个台风入境的时候，它在嘉义县市虽然它刮起了17级阵风，那以嘉义市来讲，都可以平均达到14级的阵风。那所是，以那个很多的这些树木都被吹倒。那我嗯，们校园里面大概有1/3，就至少20-30棵哇，的老树都真的是被吹翻了，那个整个嗯，根部被整个抬起所以那嗯，个触目惊心呐。是，那在经过真的隔天还好没有下大雨所以嗯，真的非常幸运的，因为没有这个连续的下雨，我们的好雨是大概1个礼拜以后才报道的所以呢，嗯，我们刚好有那1个礼拜的时间就是我们的那个员工，我们的这个是那个校园里面的这些不管工友啦或者教职员啦真的花了非常多的一个努力呢，尽快去清理。而且呢，是，就大家所知道，嘉义大学最早呢会成立在嘉义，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最早叫嘉义农专。那在日据时代的时候，这边呢就是这个伐木工厂，就从阿里山运块嗯，木、运神木下来以后的是，第一站的一个集中地。所以呢，我们系上抱歉，我们学校里面呢有很多这个处理这个木材这样的一个加工或者处理的这样一个专业的人士在所以呢，透过他们以及大型的机具呢大概花了3天的时间，尽快可以把路面清出来，大家汽车可以移动。那再来呢，在清完了以后呢，尽快把这一些这个切成段的这个树干尽快堆嗯，积。这时候就开始这个因为有阳光，那还有之前的水分，就开始出现了腐烂的味道就对，在空气中就会闻到一点这样一个腐烂的这种酸味，然后嗯，嗯，所以这个味道呢，大概持续了大概有3-4天左右。那接下来就开始下雨，所以下了雨以后呢，就开始会稀释掉这一些味道但是呢，接着呢，就是因为整个泡在水里面，就变成就是更难去处理后面的不管是我们的这些比较小型的这些堆积的杂物所以后续又花了大概2个礼拜的时间，甚至于呢，大家也有听说整个台湾的中南部呢这个停电对，很多的不方便所以这些呢，就是学校的不管是我们的校园，或者甚至于远在台东或者是花莲的这些我们的校友，都还组这个义工队来协助我嗯。们校园来进行清理所以到目前为止都清的差不多了。哦，真的不幸中的万幸。我想呢，其实这次啊，就台风重创台湾，其实也有因为台电员工哦，也因为这样子，就是应该是说啊，失去了宝贵的生命。我觉得也是蛮遗憾的，就是很抱歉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不过，我想呢，其实全台湾遇到这种灾情的时候，大家都还蛮努力的，都会互相帮助。我想就包括刚才王教授您提到的，就是很多义工也会进来帮忙。就是这种善举，我觉得其实
这个时候危难的时候是特别让人感动的。那么我想的这个接下来我就想请教您，因为要清理校园嘛，那您当时就是在比如说最近在清理校园，有没有特别的一些方法可以把这些霉菌啊，或者是可能造成的一些污染把它清除掉？您都是怎么建议他们做的呢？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图卡哈，是，那就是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消毒。嗯那在消毒之前呢，我们记得一定要先用取得到的这些简单的清水不用说特别的干净，只要是清水，那先把表面的这一些污渍呢，先能冲的先冲掉，然后是，接下来才用不管是我们熟知的 COVID-19 期间常用的这个75% 的酒精啦，那或者是用100倍稀释的漂白水啦，这些东西都可以。那这些东西呢，只要表面没有大型的这样的一个残余物，那它们都可以达到表面清洁的能力。反过来说呢，如果呢，我们还有很多的这一些不是灰尘泥土，那很多的泥土掩盖住呢，你不管你用酒精又用漂白水，事实上对表层清理后的这个表面呢，或者是泥土里面的这污渍呢，它是没有什么消毒效果的。所以呢，一定要先把表面能冲洗的先冲掉，那再来采用酒精或漂白水来处理。那还有一件事情，不管是酒精或漂白水，做完以后不要急着就把它擦干不要急着呢就用清水再把它稀释掉因为有的人会觉得味道很不舒服所以想着尽快把它处理掉。但是呢，因为它需要作用时间酒精呢需要时间把这个细菌或者病毒的这个膜把它溶解，那这个漂白水呢需要时间把它氧化所以呢我们大概都等至少5分钟以上最好你能等个10分钟最好10分钟之后我们再用清水再把它冲洗或擦拭，那这样呢它可以达到最有效的杀菌的能力。是，所以不管是您用酒精或者是漂白水来清洁消毒您的空间，一定要记得要稀释，同时还要记得等一下，不要就是直接用清水把它再一次的清洁，这样子可能会影响它消毒的这个过程，还有消毒的力道。那么另外一个问题，比如说淹进来的水啊，在我们的居住的地点，有些的地方啊，水真的是很臭又很脏。我听很多台湾的朋友讲，那比如说水退掉之后，家里要怎么清洁才能够变干净？您有没有进一步的建议？比如说有什么步骤啊，该做什么啊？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些指点呢？嗯，那我们如果可以的话，就请导播放一下图卡。是那我们第一件事情最重要就是先确认有没有触电的危险。那这个很因为重要。对大家有时候觉得说应该没有什么问题，都停电了事实上触电是最容易的最容易遇到的一个安全的一个疑虑所以先确认没有触电的危险。那再来就是先用拿得到的，不管是说你拿这个附近池塘的清水，或者水桶我们的那个蓄水桶里面的清水都可以先清理表面，清理好以后呢，再开始做简单的杀菌。但是呢，做杀菌之前一定要记得戴橡胶手套，那或者是戴比较厚一点点可以就是防水用的手套。那再来记得戴一下口罩因为常常大家觉得说都已经很累了，我们要呼吸这样不方便其实经过 COVID-19 以后，大家对口罩应该接受度也会比较高。那因为很多在清理过程当中会产生水飘散在空气中，这样一个我们叫做气雾。而这气雾呢本身就有可能带着病毒带着细菌所以呢如果进入我们的呼吸道就有感染的机会所以记得把口罩戴好。那再来就是开始进行我们的稀释的动作清洁跟那个杀菌的动作所以呢可以看到说我们在清洁的过程当中，先用漂白水稀释的漂白水那先做第一部分的杀菌，然后让它10分钟，然后做处理。那之后呢再来等10分钟之后用清水把这个漂白水呢再清除掉。那不然残余的漂白水还是可能对我们的呼吸黏膜啦我们的眼睛啦还是可能会持续性的伤害最后如果还有一些污渍不太容易被清除掉了，这时候我们再来用中性的起洁剂来做刷洗所以呢也不急着一开始全部都加了清洁剂，然后又加了
漂白水呢一起来刷，这样其实2个效果都会变差。所以一步是是。一步来最好。对，我觉得其实王教授您刚才提到的这个步骤非常的重要，很多人会觉得啊，我就混用漂白水加上嗯，其他的一些强效清洁剂。那其实我们之前在直播中也告诉大家，您这样混用的话，很容易产生一些有害的气体，你吸入这些气体之后，对你的身体反而会更有伤害，所以千万不要混用，记得这些步骤非常重要。当然，如果是，您家中其实并没有经过淹水的这个过程啊，你家中是安全的，但是如果要清洁的话，我想刚才王教授提供的这个过程、这个流程，大家也是可以帮家中做清理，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好的、很好的步骤，很重要的步骤。那么，另外我再请教您哦，因为在整个清洁过程中，您觉得最麻烦或者是最容易被大家忽略的清洁细节是什么？可不可以提醒大嗯，家？好的。那其实刚刚已经稍微都点到了那是，但是呢，有一些小细节，我们再提醒大家一下。对，我们图卡可以看到说，我们稀释的比例不要给忘了。那大家觉得嗯，说，那我们干脆浓一点，浓一点没有比较好，浓一点反而容易在我们操作的时候，我们的喷溅到皮肤上面或者跑到我们的这个呼吸道里面呢，都是伤害。所以呢，最浓顶多就是用到1%的稀释，除非你已经遇到比如家里面有人生病的呕吐物，这时候你嗯，可能用1/10来稀释，不然呢，没有遇到这种特别的状况，大概都用1%稀释就非常足够了。然后呢，在使用这些清洁剂的时候，一定要保持通风因为这些物质它本身都有可能产生一些挥发性的这个比较强氧化性的物质所以呢，它会对我们的黏膜，尤其是我们的这个呼吸道、气管，会造成比较严重的伤害所以呢，这个环境通风呢，也可以让它比较快可以散除掉这一个对身体的一个伤害最后漂白水使用之后，记得要用清水处理清水处理完以后，它就比较不会对不知道状况的人来接触它产生的危险。是，我想这嗯，些步骤，漂白水，因为其实大家也常用啊，一般在家居家清洁也会常用，稀释用来包括洗碗具啊。上次其实王教授有跟我们分享哦，包括家具啊，包括或者碗啊，这些都可以用漂白水来做消毒清洁，但是一定要记得稀释，同时呢，后来你可能要用清水再洗过。那我想再进一步请教你，因为有些淹水的地方，很多居民都是年长者。他们呀，居住在那个环境比较多，那有没有更省力又可以兼顾卫生的清洁方法？假设如果是家中是年长者，经济允许，应该在清理期应该要怎么做会比较好呢？嗯哼，那如果真的经济状况允许的话，是最好就是我们老人家就去住旅馆，去住饭店，哦会对，建议居住然后饭店，对，然后这些嗯，事情就让年轻力壮的人来帮忙那是甚至于如果需要，我们可以委由专业的这些清洁的这样的一个工作团队来帮忙处理，这样是最好。那如果真嗯，的遇到了经济状况不允许，因为大家也知道说这一次像我们的不管是嘉义、台南、高雄甚至屏东，很多呢也有可能是一些跟农务或者是这个我们有时候是这个养殖业，那这一些呢，很多年轻力壮的人呢，不太喜欢进入这些工作的所以呢，可能就会有一些老人家就是在操持这些相关的业务。那这个过程当中呢，因为老人家特别要留意如果说真的遇到这么一些脏污的时候，第一件事情先确认自己有没有慢性病那如果自己有慢性病，比如说肝不好肝不好是可以到医院检验的那或者是说糖尿病那或者是说可能免疫力比较低下，容易生病的，那这一些老人家自己就要有一些自我认知那嗯，尽可能真的不得已就得整理家园的时候务必戴好这些防水的这一个手套我们的雨鞋然后呢，甚至穿雨衣来做这些工作那在家里面我的建议就是能丢的就丢那也不用觉得很可惜，因为有时候我们怎么清理都清理不干净，所以是。干脆能丢的没有太多那个经济价值或者没有纪念价值的
就把它丢弃掉。就像您刚才提到，家中的长辈如果真的是可以的话，最好就是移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啊，可能就是住在旅馆啊，然后就不要就让家里年轻力壮的人来做 Yeah. 清洁。然后如果有慢性病的朋友，也要特别小心。那有一个状况就是，像有一些家具会泡水啊，或者是一些木质家具，或者孩子的这种绒毛娃娃床垫，在什么情况下还可以继续用，减少他们的损失呢？嗯哼，那举几个例子来说哈，第一个，是，比如说，我们真的遇到泥水哦，假设那个淹水是那个泥状的，然后已经淹过了我们的比如说那个我们膝盖，那所以呢，在膝盖以下这个范围接触到这些污水的家具，最常见的大概就是可能家具为主了哦。那这是，些那个绒毛玩具啦，这一些呢，通常比较不会说放在这么低的地方，所以遇嗯。到泥水的机会相对少一点，那就可能是以家具为主。那是，家具呢，其实在因为有一段积水的时间，大家可能都会至少泡个几个小时以上，甚至可能泡个半天。那这个状况之下呢，在清洁的过程当中呢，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记得要用清水清洁干净能够把看得到的污渍尽量把它冲掉。那如果冲不掉如果他已经感觉到说，除非它是古董嗯，那如果它不是古董，那经济价值也已经差不多了，那我们就想办法去把它看怎么样去回收掉。是，那如果说真的还是看起来没有它的污渍或者它的damage 没有太严重的状况下，那我们就用清水，然后可以用中性的这个洗洁剂是，然后像沙拉托啦这些物质来帮忙做表面的这个清除污渍。那清除完了以后呢，再用清水把它冲洗掉，这样就 OK。所以呢，是，木质家具的问题通常不是在当下清洁，而是后续怎么样让它可以干燥。哦，所以呢，对，对对对，干燥反而是重点。所以是，呢，一定会空气中有很多的霉菌的孢子。所是，以呢，我们尽可能就是家里面如果有除湿机至少就给它开个1个礼拜只要它不坏掉的话，就是尽量把这个湿度把它降低。那这个是，绒毛玩具啦，或者有一些玩具，那原则上只要是能够清洁的，没有遇到污泥的，原则上我们就用一般杀菌用的这一个不管是有漂白剂啦，或者杀菌用的这个清洁剂啦，那就可以用清洗的方法就清洗它。那清洗是，完了以后，一样还是重点在于除湿，干燥，对，干燥所以除湿干燥做得好，大概就问题就不大。是，那如果最后，您说。对，没事，您继续。好，那最后讲到那个床垫或者说我们的这个每天睡觉要用到的，可能是跟这个床单、床被这些家具，在我们之前也有稍微提到过关于这些床具、床组的东西，一旦呢这个污水泡过污水我讲的是污水如果是污水泡是，过、浸湿过的话，那不是雨水如果是直接从这个屋顶上面漏进来的雨水。那状况会不太一样。污水浸泡过的，原则上建议能丢就丢了。那是，如果只是雨水或者说我们的渗进来的水，那这些相对来讲比较不会遇到这个那个有危险的微生物的话，那这些一样就是清洁干净以后，那尽可能就是除湿。是。觉得干燥是最重要的，尤其您刚才提到，我们讲到这个床垫啊，因为床垫我们每天就要睡觉的地方，如果有这些霉菌长霉菌，我觉得对我们的健康其实很大的影响。真的是建是，议，如果可以，就是我们丢弃换新的，因为对我们的对。健康才是有保障。那另外还有一个状况底下，就是我们在清洁的时候，有可能会不慎被割伤或刺伤。很多人觉得说啊，小伤口啊，冲个水，贴个 OK 绷就好了。那正确的做法是怎么样，才不会造成嗯。后续的感染呢？好，那我们有简单的步骤我们可以看一是，下图卡。那讲图卡之前，我再提醒大家，其实不是每年就每一次洪水或者是这个风灾飓风过后，其实最容易出现的这个疾病，通常是蜂窝性组织炎。那这种蜂窝嗯，性组织炎，国内外都一样那就是因为有伤口，然后呢感染了一些微生物，那这个微生物呢没有办法有效清除。所以我们怎么样去避免有伤口被感染比如第一个，假设出现了伤口，第一件事情
只要有自来水先冲，好，冲自来水冲个1分钟以上，好，让它流动呢，不是泡在里面，好，然后尽可能呢，这时候你去检查伤口，伤口里面呢，如果有办法，好，假设说像有一些那个尖刺，有刺伤的那些可以至少不会觉得痛到受不了，那就是能够镊子啦、棉签啦，能够把它清出来就尽量清如果呢真的清不出来，这时候就尽可能我们就是外面简单用这一个包扎的，不管是这个像纱布啦，简单覆盖以后就赶紧去急诊能够到医院去是最好。那但是呢，我们也知道说，在台湾虽然医疗设备相对容易，去急诊大概都可以尽快得到处理，但是呢，在欧美呢，不见得说那么方便的状况下，所以第一件事情就是尽快的清除之后，然后呢用优碘那我相信现在应该家里面都会有优碘不太会用碘酒也不太可能用双氧水，真的建议大家不要用双氧水因为双氧水造成的后续的副作用其实比较大所以尽可能用优碘那如果没有优碘，那至少每个人家里面都有75%的这样的一个酒精这些都可以帮忙协助清理伤口。那优碘的好处是那个涂抹上去之后，它除了消毒杀菌之外，它还可以在伤口上面形成一个薄膜的保护层所以优碘是最好用的一个杀菌的这个伤口杀菌的处理方式。那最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处理完以后就用一个简单的表面的敷料甚至 OK 绷都 OK那当然我们也知道现在有很多的这种防水性的这样的一个人工皮这些东西也都 OK 所以只要能够保持伤口呢那个有通风不要让它完全的浸泡在这个分泌出来的组织液里面呢，它的修复的效果会比较快。那如果真不得已我们的伤口一直在流血，那不管是本身是不是比较容易出血，那只要一直流血，或者呢出现了红肿然后呢或者那个地方不管是按压痛或者不按它也痛，那甚至已经开始看到明显的化脓，我的建议都还是要到医院去去就诊，赶紧到门诊或急诊就诊。是，我想如果手上或者是身体出现任何的伤口，大家紧急处理之后，你觉得不太安心，因为也不要拖，尽早就医，我觉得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为不知道伤口有没有经过什么样的感染，我想这个问题还确实大家要特别注意。另外还有污染的问题我们可能就要谈到水了，因为水的问题可能会停水或污染，那我们可能洗手都会，我听很多在台湾的朋友说，我要省着用一点水。那这个时候呢，怎么样兼顾基本的清洁卫生，然后又可以省水呢？那其实我们一般除非说是要不管洗手洗脸或者洗澡，那这时候用的水原则上我们只要能够尽量清洁，然后只要尽量的无菌就 OK。那如果是污水，因为取得清水不容易的话，那我的建议就是让它先放在这个有那个比较大型的容器，让它可以把泥沙沉降，然后把泥沙沉降以后呢，把上面的这些比较干净的水，然后去煮开煮沸以后它就适合用来做简单的，包括可以碰触我们的眼睛这样的一个洗脸用的这个这个水。那但是呢，建议还是不要喝了就算你煮开了因为我们不确定里面有没有一些毒物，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就是尽量还是不管是喝自来水里面如果有自来水如果没有有包装水尽量都还是这样。对对对对，这对，样会最好。我看在中国大陆就很多人就开始排队买桶装水，在这些淹水的地方所以我想饮用水还是要特别要注意。那另外有一个部分，就很多人会想说，哎呀，我自制简单的滤水器来应急，那您怎么看？这样子自制的滤水器可以过滤细菌或一般病毒吗？那以一般我们家用就不管说假设那个有一些商用厂牌那个你就是只要不太脏的水，它就帮你滤出来的，据说可以直接生饮。我的建议是至少在那个污水期或者是这个水灾之后都不要做这样的事。
因为我们嗯，不确定有多少的病原菌或者病毒是，存在。那嗯所以呢，就算是自己花了很多力气，自己建制了这个阴阳离子交换树脂做的这样一个滤水器，甚至于还加了这一个比如说用了这个 charcoal 去吸附嗯。了所有物质。我的建议是，这些拿来洗澡用来洗脸都刷牙都 OK，大家喝进去的水还是最好就是煮开或者桶装水。是，大家还是饮用水一定要特别注意。好，那另外一个部分也是大家最常想问的问题，就是因为上次的这个台风嘛，台湾大部分的范围停了电，停好几天，那冰箱啊还有食物都坏掉了。如果遇到停电，有没有比较实用的这种食物保存方法，可以减少食物发霉啊、腐烂？还有什么样的食物在停电之后呢，是绝对不建议再吃的呢？嗯哼。第一个就是，通常我们遇到这种灾难式的停电，我们无是，法预期会有多久所以呢，大家谨记一个时间点就是原则上2个小时。嗯。所以两个两个小时小时会是一停了电就不能再那些食物不能再吃了。不是，2个小时是一个我们的第一个时间的一个检查点。所以 OK，如果我们的这一个那个冰箱停电两个小时以内，这两嗯，个小时以内我们都不要开包括我们一般的冷藏或者是我们的一般的冷冻都不会出问题。是，但是呢，一旦过了2个小时，这时候冷藏的东西我们就可能就准备要丢掉了哦，那所以呢，我们就要至少一个2小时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前后的一个分辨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图卡里面第3点特别讲说，冷藏它可以维持4小时，那就是在不开的状况之下那所以在这个状况下，原则上假设我们刚刚讲2小时是最保险的，那如果2小时之后4小时电来了，这时候呢，有一些已经我们可能已经打开过的嗯，包括说我们这些水果已经有把它切块了这些呢不是原形物的这些原则上4小时以内超过2小时以后，我的建议就是能丢就丢。但是呢，如果它还是原形物，或者你还没开过的这一种，在4小时以内都还可以饮用、可以使用，没有问题。好，所以第一个时间点2小时，第二个检查点4小时，那接下来就是24小时的一天跟48小时的一天。那24小时的一天讲的是冷冻柜半满或者全满。如果家里面呢，比如说大型的冷冻柜，尤其在欧美，我们知道每一次去买就是买一整车的回来，就先放在冷冻柜里面。那如果这个状况下，它塞满了一半以上，它都不打开的状况之下，你放个一整天都不用担心里面的那个会退冰的问题如果嗯，呢，整个塞满满的放个2天都不是问题，只要不打开都 OK。那如果说像刚刚讲4个小时以后的这个温度都没办法保持，所以它一定会升高到4度以上最常见通常就已经升高到10几度了。所以这时候超过2个小时，刚刚讲的第一个检查点这2个小时的这一些打开过的肉类、海鲜、蛋、乳制品、剩菜都不能再吃所以已嗯，经处理过、有接触过不管是我们有饮用过的部分的都不能再吃。大家想剩菜又不会有什么微生物，所有的微生物都一定存在只是它是在我们使用的过程当中进驻的所以剩菜也不要再吃，这些微生物会把里面的硝酸盐变成亚硝酸盐所以反而可能会有一些危险尽可能不要用它。那最后我们再回到图卡一下，导播麻烦你我们最后这大家就会觉得说，那我们去买回来的这冷冻包装的，或者是说，整个充气包装比如说我们叫气条的这样一个包装的东西，就算放着应该也无所谓因为它本来就是无菌的事实上，除非它有标示，它有做过杀菌处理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有一些产品它会标示它有杀菌处理过，如果没有特别标示，就算它是冷冻真空包装或者充气包装，都有可能有
微生物的存在。那这些微生物它不需要氧气的，所以呢，你就算把它真空了，就算把它打氮气了，它还是可以生存，还是可以把里面的这一些蛋白质来做发酵，所以呢，就可能出现了所谓的肉毒杆菌中毒的现象所以建议大家只要高于7度以上2个小时以后，这些冷冻包装、充气包装的这些物质，只要它没有写杀菌过的，还是丢掉。是，我想刚才王教授讲的非常的清晰哦，包括从几个小时，或者是你的冰箱门有没有开，你内容物，然后什么样的食物啊，那些海鲜啊、肉类啊、蛋类或者是乳制品，真的就是不可以再食用了，真的会对你的健康造成危害。那如果7度以上的这个温度，就不要再吃里面的东西了。我想这个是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界限。那另外还有个问题哦，就是卧床病人其实很需要电动床啊，或者气垫床。如果有可能停电，会造成没有气垫床，那身体很快就会有这个疮疡啊，这压疮啊，就是对于我们的卧床病人来讲是还蛮痛苦的。万一再遇到停电的话，那家属在之前有什么紧急应对的方法？有什么可以要留意的呢？那这个真的很难处理了哈，尤其在这个可能在欧美不太可能都真的都可以住在医院里面，像台湾可以住这么久对，养老院也有时候不太刻意去处理这些事情，所以我们这个压疮的这个就是时间久了，我们的皮肤呢一直血液流动不顺的状况之下，那边的免疫力就比较差，没错，所以那边的伤口修补能力会变差。那这时候呢，一旦有伤口，它就很容易慢慢会扩大所以这是压疮的一个概念所以当我们遇到有压疮的这个病人呢，他没有气动床来帮忙做这一个翻身然后可以把压力减轻到其他地方这样一个移植的过程当中，这时候呢，我们就要人工的帮忙做翻身的动作，然后呢，把这些伤口的地方呢，我们不要用其他的什么杀菌剂都不要因为那些对于那个地方的组织细胞的伤害可能更大，所以我们就用无菌的生理食盐水，然后呢，轻轻的去擦洗它那如果可以家里面有那种简单的洗涤瓶，那这样的话会更好。那如果没有，至少我们就用无菌的纱布或者无菌的这个棉签就是把周遭的地方就是简单的由内往外由中心向外的方法把它擦拭出去。那不可以就是左右来回这样擦拭，这样的话反而会把病菌带到伤口里面去。那简单擦拭完有这一些分泌物把它清理掉以后呢，我们再用这个高吸收性的敷料不管是你用这个特别的医院里面会卖的这种特殊的敷料之外，又或者是用这个纱布也 OK 所以呢至少就是把它覆盖，然后呢可以让这些分泌物呢不会一直累积在伤口的地方，可以被吸收掉。那最后外面再用一层这个纱布再把它固定住那在贴这些纱布的时候，尽量避免用这个粘附能力很强的这样的一个贴布所以可能选用那种比较贴附效果比较差一点，但是呢它比较不会在撕起来的过程又造成另外一个伤口。是，我想这个很多人很多家庭里面有长辈，有些长辈可能就是自己在家里会照顾，我想这个步骤还特别的重要。如果有经历过这样子的过程的话，这个王教授刚才有一些方法提供给大家，希望可以帮大家更好的来缓解身体的这种压疮的问题。那经过这次的灾情，我想很多民众也在考虑说，是不是我要自备发电机？那我想请教王教授从安全跟实用的角度，您会建议一般家庭选择哪一些类型的发电机呢？好，我想在欧美大概就是住在比较 countryside 的，大概自己家里面都会有一个柴油发电机啦所以这个对台湾来讲就比较不太能够想象。但原则上在台湾这样的环境里面，大概不太需要具备到这种大型的这个发电机除非就像我们讲说家中有那种卧床的病人他需要持续不断的供电的状况之下，那这种就可能需要用到这个我们右边看到的传统的燃油的发电机。那这种燃油发电机呢，你只要有燃油在，它可以
长时间的供电当然一段时间还是要休息不过它至少比左边的这个逆变式的这个发电机呢来的呢就是它的发电的一个供应长度会比较长。那这是逆变式的发电机呢，因为它的原理有一点点不一样所以它还是改变就是交流电直流电之间的这样的一个转变方式不同所以逆变式的发电机呢，它比较不会产生大型的噪音所以它并不是直接用把这个燃烧产生这个压缩产电的过程所以它比较不会产生大型的噪音，而且它的电力的这个稳定度比较高，所以对家里面如果需要这个比较特殊的3C 的用品比较怕这种有突然间停电之后回电以后出现这种突波这种比较担心的状况下，就可以用这种逆变式的发电机。那这种呢，大概就是可以供应个大概数个小时，大概都不是问题。那右边的燃油的发电机呢，可能就是要提供比较大的电流量，然后呢，可能需要比较长时间，可能半天这样的一个供电呢，就可以使用这一种。是，我想今天呢，真的非常感谢王少荣教授哦，从居家清洁、个人身体健康的管理，一直到发电机的选择，更真正提供给我们很多灾后环境中的重建，还有包括我们的健康。非常感谢王教授为我们带来深入的解析，谢谢，谢谢王教授，谢谢舅舅，谢谢大谢家，谢，拜拜。拜拜。好，我想呢，其实啊，这个灾后的环境，那些看不见却真实存在的健康威胁，对很多人来说，灾后的复原不只是搬搬东西、擦地板哦。我想这身心都很是一场硬仗。有时候你可能觉得，哎呀，轻微的割伤啊，短暂的咳嗽，可能是，但是呢，不要轻忽，有可能是感染的警讯。所以家里泡过水的玩具、孩子的玩具啊，年长者的居住环境，我想每个细节都隐藏着风险。但是今天王教授也告诉我们怎么来处理、怎么来解决、怎么来清洁。所以希望今天的节目呢对您有帮助。我想未来健康1+1和99健康咖2个频道会持续邀请专家大咖提供最及时的健康知识。如果您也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的健康有帮助，请帮忙动个手指订阅一下，同时传播给更多的朋友。我是99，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